爱秦二世父，相善之，还过二春公。相如昼父，以爱二世行失也。其辞曰：登波陀之长板系，奔入陈宫之初卧，临曲江之其舟系，望南山之参差，岩岩深山之空空系，通谷宏系堪雅，骨域鸭杂以永世系，住平高之广演，观众树之涌外系，揽竹林之津津，东池土山系，北揭石崖，未折用语系，力调二世，自身不仅系，亡国失执，信谗不误系，宗庙灭绝，呜呼哀哉！操行之不得系，坟墓无位而不修系，魂无归而不食，兴莫绝而不弃系，味久远而余味，精望浪而飞扬系，涉九天而永世，呜呼哀哉！